Hello，飘哥，你好，兄弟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我女朋友讲啊，来，快讲，快讲。可以。就是我讲一个我的朋友小美的故事，就是小美上高中，小美上高中的时候，因为她上的那个学校就是比较地理位置比较偏僻，刚好是靠在一个山脚下面，然后小美她这个本人呢就是比较胆子很小，然后刚好当时她是因为她是美术生嘛，当时学校基本上全都放假了，然后他们住的那个寝室呢只有2层楼，也就是说别的同学都放假了，只有美术生在，那栋楼只有小美跟她的朋友小 A，然后他们2个住的是小美在最左边，就整个楼的最左边，然后小 A 住在整栋楼的最右边。然后小美胆子比较小，然后那天晚上就是放假晚上的第一天呢，她就邀请了小 A 来他们寝室睡觉。然后当时小美她是住在上铺的，就是寝室一共有4个床，就是8个床位嘛，然后她住在上边，就是正对着门，最上边就她躺在床上可以看到门的位置。然后小美就这个人平时比较懒惰，她就搁那个头顶上面挂个大镜子，为了方便第二天早上起来照镜子啥的。然后那天晚上呢，就是小 A 来了寝室之后，小 A 就住在小美斜对面的下铺，也就是说小美她躺在床上是可以看到很清楚的看到小 A 在干什么。然后就是年轻人他比较就是容易熬夜，小美她就是熬夜还是比较少，那天晚上睡得比较早，然后她就是觉比较轻，然后睡着睡着迷迷糊糊就听到了就是很清楚的打呼噜的声音，还有磨牙的声音，那个磨牙的声音非常尖，就是很尖，因为他本人睡觉又比较轻，然后他一下就被吵醒了。醒了之后因为当时也很困，他就掀开被子看了一下周围，他肯定第一反应是看小 A， 因为寝室只有2个人在。然后他当时印象中看到小 A 的时候，小 A 是在看手机的，就是屏幕是亮着，也就是说小 A 并没有在睡觉。但当时因为太困了也就没在乎，然后就睡着了。然后第二天早上起来就是肯定要问嘛，然后他就问了小 A 这个事情，就说昨天晚上是不是，因为他不确定他到底是不是在玩手机，有可能是出现幻觉了，就问他是不是他昨天晚上磨牙或者是打呼噜了。然后小 A 他就否认了这个事情，小 A 说他从来都不会磨牙打呼噜。然后小美就可能觉得是不是他自己就是自己不知道嘛，然后小 A 就问了一下这个时间的节点，然后就说晚上大概几点到几点怎么样，因为玩手机他肯定是知道时间节点的，因为刚好头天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小美她是就是迷糊中看了一下时间节点的，然后就说了一下，然后小 A 说他那个时候并没有睡觉，也就是说那可能就是头一天晚上小美看到小 A 的时候，他确实是在玩手机，但当时也没有感觉到很害怕，就觉得好像可能是别的什么地方，就是也没有太在乎。然后第二天呢，就是早上起来之后，小 A 他就回他自己寝室了嘛，然后这就到第二天晚上睡觉了。第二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小 A 人家就回自己房间了，然后小美的寝室是8人间，只有小美一个人在住。然后小美本来胆子就小的不行，就很害怕，然后那天晚上本身就害怕，刚好那天晚上是中元节，然后外面下了非常大的雨，他们这个寝室楼的格局就是刚好在山脚下面，最左边跟最右边各有一个就是进寝室楼的门。小美住的这边她是外边，因为她住在2楼，外边是有一个铁的楼梯，就你知道铁楼梯的话人在上面走路声音是非常响的。然后当时晚上到很晚了，小美因为害怕就没敢睡，她一直头钻在被子里边就看手机，一直到晚上凌晨2点多3点的时候，然后她就很清楚非常清楚的听到她左侧也就是铁楼梯，因为她是紧挨着的，她听到楼梯上面有人上来了，上来之后她停留了一下，当时就是因为周围很安静，就这个鞋的声音她是很清楚的，她就想着说这个人是不是要开门进来怎么样，就当时也没多想，其实按理来说的话，寝室是有宿管阿姨去开这个门的，半夜的话是不可能有人在的，也没多想。然后他过了一会儿，又听到这个脚步声又下去了，然后又上来了，就那样来来回回大概有4、5次的样子。过了一会儿就没声了，然后又过了一会儿，寝室里边就像头一天晚上一样，又开始有了打呼噜跟磨牙的声音，就非常尖锐，非常清楚。然后当时他可能就是也有点害怕。然后他就掀开那个被子，周围瞟了一眼，就什么都没有看到，就没事儿。就是那天晚上也是很害怕。然后当天晚上，就是小美由于非常害怕，她就给她的妈妈发了信息，就是大概说了一下这个事情，就是在长辈可能就是也知道一些什么事情，然后就是由于担心小美会害怕，就说没事儿，你先睡觉吧，可能是你想多了怎么样。第二天早上起来之后呢，
就小美去走廊走的时候，因为那个楼上已经没有人了，就只有小美跟小 A 嘛。然后小美当时就是她是很清楚的，她不是自己吓自己那种，她就是很清楚的能感觉到背后好像有什么东西是在的。然后她就回头回了好几次，就是在看后面，但什么都没有看到。然后这个时候他去找了小 A， 就是跟小 A 一块儿准备去教室了，然后两个人走，然后小 A 也刚睡醒，就是小 A 胆子就特别大，也什么都不害怕。然后小美因为他就一直回头，这个时候他一回头看到那小女孩，就很清楚很清晰，但是就闪了一下，他再回头的时候就没有了。他扭过来就跟小 A 说：“你有没有看到后面有什么东西？”然后这个时候小 A 听到了，他就一扭头，他说什么都没有。然后第二天，对，前面漏了一个小细节，就是打呼噜的头一天晚上的，第二天早上的时候，他问小 A 的时候，小 A 说他那天晚上并没有听到磨牙跟打呼噜的声音，也就是说只有小美一个人听到了。对，然后就是说看到那个小女孩，但是小美明明是很清楚的看到了，然后他让小 A 看，小 A 说他没有看到，然后就是不了了之了。然后就去教室之后，小美跟她同学啊什么的，就是说这个事情，大家都没有人相信。然后后边当天刚好是赶上周末，就要回家了。然后小美的爸爸就来接她回家，就是在。然后小美的爸爸可能也是担心小美害怕，也是没有敢详细的说一些什么，但其实就是回去之后找了一个哈利波特，然后就是处理了一下，其实就是真的是有一些什么东西在的。OK， 好，非常好。好，谢谢飘哥，谢谢飘哥。好，兄弟，你这媳妇儿他妈你表达能力很强呀！谢谢，可以谢谢，兄弟。好，祝这个。